球场上同学们努力地瞄准篮筐，卖力练习投篮，为的就是要参加年度的篮球比赛。但球赛还没登场前，校方竟然搬出一张类似生死状的同意书，要家长签署，引发争议。就是这张同意书让家长看了好傻眼，因为里面竟然明文写着要签署家长必须愿意承担比赛所发生的个人意外风险责任，也要同意放弃对非校方造成的伤害死亡索赔球场，一切责任也与学校无关，还要愿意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最后一行更是直接挑明不得质疑比赛内容，家长说这不是生死状，到底什么才是啊？你说要打篮球什么要签一张什么跟校无关的什么涉嫌是非都没通啊。咱将咱的子弟送入去学校，当然安全也要给保护啊。民间单位他有一个公版的声明书，那经校长的反应之后，我们的体育组长也立刻在做新版内容的修正。校方解释是因为球赛的时间快逼近了，才会误用了民间版的活动同意书，对于家长们不满其中的用词也已经在第一时间做了修改，只是就好比生死状的同意书，学校把相关责任全部推得一干二净，让家长气得痛批，真的是太离谱。记者侯国文、陈燕之嘉义报道。